这个大娃太萌了。秋霞，有事我一直不敢面对你。本来我想等你生完宝宝之后再坦白的。喂，老板，你稍等会儿，你可别给我打差评啊！你把我这苹果收了，你就算救了我一命。姐，姐，姐一边去。你知道我是在一个小山村里长大的。我这边吃蒲公英都能好，蒲公英老多有的是。可是如今，很多村子的老去干活去啊，干活去，齐大爷。年轻人都走光了。有十年没回来了吧？十一年了。我能做点什么呢？我的是，你是个，我的是男人是个。下雨了，然后我就跑啊跑啊跑。谋族杀宝，一身身将行业整绿了。我爸在望西村教书的时候，十年就这么一个老师啊。苗寨靠山，侗寨靠水，已经富得流油了，我们靠啥子？说我老公考上列兵了，全东北就这一个。爱心国军，北京这么逗，再见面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怎么还哭上了？妈，我来看你了。老师不讲课里的内容了，题目就是我和我的